这是个让传统翻译软件集体破防的宝藏工具。每天认识一个神奇的网站，第33期，今天讲。它是个干净好用的浏览器翻译插件。当你为看不懂外语视频感到头疼时，点一下 AI 字幕，立刻生成流畅双语字幕。想和老外无障碍交流，不用费劲复制粘贴到翻译软件。只需选中评论，译文直接出来。要回复评论，输入中文，敲3下空格，一键帮你翻译，简单又高效。如果你都懒得逐句翻译，直接选择翻译网页，整页自动生成双语对照，边看边学，无痛提升外语水平。更绝的是，它还支持数10种文档翻译，使用保留排版功能，带图表、公式的论文也能译得清晰完整，毫无破绽。更离谱的是，它还聚合了 DeepSeek、DeepL 等20多个主流大模型，想用哪个随便切，就真的很实用。